今天测评假面狮王变身器，这个玩偶不是很好看，但是这儿做的比较不错，头还能转动。送了一张卡片，狮王的卡片，这就是它的腰带，比较还原。但这个地方不是液晶显示屏，是纸做的。这里可以安装电池，摁下这个地方可以旋转，松手就卡住。这个是卡腰带的，我们看看腰带，卡这个地方，摁住这个地方。OK， 现在已经全部卡住了，但是这个我的腰太小了，看这么小，完全绑不下，我只能找我的弟弟实验，找一下他这个东西。这是应该狮王的变身的东西，咱们看一下子，外观可以。这是它的原始，插入变身器扭动的时候，用这样就可以。整体为绿色，摁下就有五颜六色的光，红蓝交辉，不摁就没有任何反应。除了这个地方是纸做的，其余的地方都还不错，转动也还可以。弟弟来了，给他带上吧。来，上完，现在已经很紧了啊。我们把这个给他插上，啊，他自己会插。然后看着这儿，插进去，一进去。哦，自动亮了啊，看到没？现在就开始自动亮了。旋转，怎么样？电池断了，看看它的音效如何？这又是跟奥特曼一样。我们已经把这种电池装好了，接下来只用扣上盖子，插入。起牛逼了！现在才是表演时刻。假面狮王，黑心变身。整体来说，这款变身器还可以，毕竟这个玩意儿才60左右，想要体验更好的，就去买正版。这是本期为你们踩雷。本期视频就这样了，感谢你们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